《闺梦》唐·杜甫。道路时通色，江山日寂寥。偷生为一老，罚判已三朝。雨急清风暮，云深黑水遥。梦归归未得，不用楚辞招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时下恰逢战乱，道路时通时堵，江山的气象一天天的冷落萧条，苟且偷生，四处漂泊，只有我这一位老人。如今兴兵伐叛已经历了三朝，归梦中风骤雨急，一片昏暗，看不清湘水两岸苍翠的枫树。归梦中云层浓厚，看不见那黑水在远方漂流。我的魂魄至今不能返回长安，仍在楚地漂游。哎，算了吧，用不着再做楚辞以招魂魄。